好，我们下面我用几个例子给大家做参考。Okay， 所以啊，我把这个稍微换一下，然后我们再把它回来。OK， 那不管你做了题目没有做了题目 ，OK， 你想了没有，你就先听我跟你娓娓道来。这个题目出的时候，其实有些题目很久以前出了，我都忘了我当时在想什么，所以我为了讲这几题，我还自己狠狠好好的慢慢看了一阵子。OK， 那有些东西可能我现在要出也出不来的，因为我觉得哎，当时怎么会想到这些东西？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都有一些想要问大家的。所以第一个题目他在问你说，我有两个 A 材料跟 B 材料，我把它给放在一起。所以很显然他在讲一个所谓的 immobile boundary 的问题。他不是像我们一般在讲铁碳的这个 alloy 里面，然后啊碳在里面扩散型的 gamma phase、alpha phase 等等这样子，并没有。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题目有 A 材料跟 B 材料，然后两边啊厚度都一样。OK， 所以啊，另外一个他又告诉你，我左边 OK， 左边它会有啊一个大气压的 flowing hydrogen， 然后啊在 B 的那一边的话是一个 perfect vacuum。所以已经告诉你了，最左边 A 的这个地方的面，它感受到的分压是10的6次方。另外一个 B 的这一边 ，perfect vacuum， 压力零。OK， 所以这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你总要可以写出来了嘛，对不对？你把图画出来，一个 A， 一个 B， 然后这边10的6次方，另外一边是零。OK。所以你看到这题目的时候，其实你就马上可以开始做图来画，然后就告诉你这个氢气溶在这个金属里面的话，基本上它是要有这样的一个 equation， OK， 而且告诉你平衡很快就达到了，哦，平衡很快就达到了，告诉你反应不会是 reaction 的 controlling state， 是不是？他已经告诉你了，平衡很快就达到了，是不是？然后告诉你它的溶解度 ，OK， 它的溶解度 follow 这样子的 equation，OK，、okay， 然后 K 是它的一个常数 ，OK， 所以我知道它的溶解度，如果你 partial pressure 的 H2 知道，那你知道它的 CH 会是多少？如果你 K 知道的话，然后它又告诉你一个 ATM 下的 hydrogen 它的溶解度在 A 是等于 2.19 乘10的负3，所以你把一个 ATM 带进去。这个地方会等于 2.19 乘10的负3，所以它等于告诉你 KA 是等于多少了，是不是？是不是告诉你 KA 等于多少了？ Yeah. 没有，你听我讲完，还没有，那个还不是平衡常数，因为平衡常数要用 chemical activity。OK， 等一下我们再讲，好吧？现在还没有告诉你这个东西。如果你要写成平衡常数是 activity of a hydrogen 除上 pH2 才会等于平衡常数。OK？ 没有跟你讲说是平衡常数，还要再乘上一个系数才会是平衡常数。OK？ 那我现在也不管它是不是平衡常数，反正我就跟你讲它是一个常数。OK？ 你就 follow 这个题目。题目在跟你这样讲的时候，你就耐心的 follow 这个题目，然后把它的意义给搞懂。OK， 所以常常你们问我，根本看不懂题目。题目每一句话，你就把它给转成一个物理意义的 equation 或什么之类的都可以，或是 concentration profile。所以我现在等于逐句的告诉你这句话在讲什么，这句话在讲什么。OK。所以 B 里面的话，它告诉你它溶解度是 1.18 乘10的负1，所以就是告诉你 KB 等于 1.18 乘10的负1，因为在一个 ATM 嘛，那已经告诉你 CH 等于 K 乘上 pH2 的1/2次方 ，OK， 然后它又告诉你在 A 里面它的扩散系数，在 B 里面的扩散系数是这样 ，OK， 而且又告诉你
这个扩散系数跟它的浓度没有关系，所以又告诉你扩散系数基本上是 constant。OK， 然后又告诉你没有 kinetic resistance 在 interface of A 跟 B。OK， 还有 boundary layer at the surface of A and B， 没有 kinetic resistance， 意思就是什么？你所有的东西都要达到它的平衡，是吧？它是不是没跟你讲没有 kinetic resistance， 就是 A 本身是要是 chemical activity 本身是要一个连续的线。OK， 好，所以把这些话你把它转成图来换。第一个，你有一个 A 的在左边 ，B 在右边 ，OK。然后左边这里的话，你的压力是一个 atm， 其实就是10的6次方。我没有讲一个 atm， 不过他把它写一个 atm。然后 vacuum 这个地方是等于零 ，OK， 就浓度等于零。然后跟你讲，在 A 这个地方 diffusivity 4.9×10^-6，这边6.4×10^-5，这个都是你已知道的。你现在不知道的是。CA 的 S 不知道 ，chemical activity AAS 也不知道 ，CA 的 star 你也不知道 ，CB star 也不知道 ，AA star、AB star 这些你都不知道，然后这个地方 ABS 你也不知道 ，OK， 但是基本上图是这样子 ，OK， 好，那 AH 是等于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这是在 C 小题给你的，这是在 C 小题里面已经给你这个。OK， C 小题里面告诉你 ，OK， activity of hydrogen is equal to the square root of its partial pressure， 就是 AH 是等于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所以写成这个的时候，就已经告诉你什么呢？它的 equivalent constant 是等于一，是吧？因为你是不是等于二分之一的 H2 等于 H， 那 AH 是等于。pH2 的二分之一，那不是 equivalent constant 一吗？是还是不是？二分之一的 H2 是不是等于 H？ 那它的平衡常数是不是 A 的 H 去除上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是等于 K equivalent？ 那不是告诉你 K equivalent 等于一吗？是吧？是还是不是？啊？好，再想一遍哦。二分之一的 H2 变成 H， 它的平衡常数是不是等于 AH 去除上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是还是不是？是还是不是？是吧？那它已经告诉你 AH 是等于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那是不是等于告诉你平衡常数等于一？对吧？有没有问题？这个应该可以了解吧？平衡嘛，平衡其实是应该写成 chemical activity， 不是 chemical concentration。那是写成 common concentration， 那个只是说我是给 concentration 的这个平衡常数。OK， OK， 好，那我们再回过头来看，所以这个是已知道的，所以这个是已知，这个是知道的，是我题目里面已经给你的。OK， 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你的 AAS 的话是等于一，所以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等于一，然后在 AB 的 S 的话，这个地方是等于零，因为你已经告诉我它等于根号 pH2。OK， 那题目里面又告诉你 CH 是等于 K 乘上 pH2 的二分之一次方，所以我把这个拉过来，所以它会等于 K 乘上 AH。OK， 那这个 KA 是等于 2.19×10^-3， KB 等于 1.18×10^-1， 这是题目给你的，因为他告诉你在一个 ATM 下它的 CH 的浓度是多少，所以不是告诉你连 KA 多少 KB 多少吗？所以这个又是题目已经告诉你的。 OK， 然后又告诉你在 AB 里面没有 kinetic resistance， 所以告诉你 AA 要等于 AB， 然后要等于一个 A star，这是题目告诉你说它没有 kinetic resistance 在 AB 的 interface 上面，所以你把这句话变成数学的话，就是告诉你 AA star AB star 要相等，这句话
就讲的话那一句话 no kinetic reasons at interface 转变成 AA star 等于 AB star， 这样有没有问题？这是我们对 kinetic reasons 的定义嘛？ OK， 我们说它没有 kinetic reasons， 就界面上面它要达到它的应该有的平衡，就是它的 conductivity 要相等了。OK， 所以刚刚前面讲的那些话 OK， 是不是这些没有 highlight 起来的，你把一句话一句话你把它给变成这样子，就是一句话里面它告诉你的物理意义，那你就把它变成这样，这些是你要基本上你 lay down 你的这个就一些你要解题目的 foundation 的地方 OK。然后当然你把这个再把它带进去，那你就知道 CS star 会等于 KA 的 A star， 那 CB star 会等于 KB 的 A star。 OK， 好，这些都只是你基本的。好，那我们开始要来解题目。 OK， 他刚问你说在 hydrogen flux 在 metal A 的 surface 在 T 等于0还有 T 等于1的时候 OK， 他的这个 flux 是等于多少，那我假设他的Alpha 值 sticking coefficient 是等于一，或是等于十的负十。这个题目故意的，我给你举一个很大的差别，然后让你去看到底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 是怎么改变的。OK， 那其实这题目你如果用直觉去想的话，十的负十，那大概就在告诉你是 absorption 一定会很慢，基本上这样，只是要你量化它。OK， 所以怎么去解这个题目呢？第一个。那 T 等于 0， T 等于0基本上我大概知道它不是 dependent control， 所以我们先来看 T 等于0，我们知道，哦，对，它是一个 infinite 的 boundary， OK， 就是时间很短的时候 diffusion， 然后在 A 等于 X 等于的时候它的浓度是等于多少呢？你把它带进去， OK， 所以 C0 就是在 A 的平面上面的浓度是等于 2.19 乘10的负3，这个是知道了，已经算出来了，这个已经在算哪一个呢？在算这一个，在这算这一个表面的浓度。OK， 好，那第二个的话，我想要用 complementary error function 去解，为什么可以用这样去解？哎 ，OK， 好，在这里，意思就是说我现在有一个固定的浓度在表面，那我扩散发生了 ，OK， 那时间很短。时间很短的情况之下，我假设它是 infinite 的 boundary condition， OK， 什么意思呢？那我说，哦，对，它有固定浓度，所以我知道是 A 加 B 的 error function 解。在 x 等于0的位置的话， C0 它的固定浓度会固定是，所以你把0带进去，你得到 A 是等于 C0， OK， 那它是一个 infinite 的 sample， 因为时间短，所以 C 无限大 T 要等于0， OK， 记住哦，这是用 error function 的定义啊，你证明它是 short time 解，所以我在这个 interface 上面的浓度这时候都还达不到啊，我只是说我的 A 的这个 sample 远大于那扩散的距离，所以我把它假设它是 X 是无限大的时候，它的浓度就是要等于0。 OK， 所以你这样去解出来 A 要等于负 B， 所以你就知道它的解就是一个 complementary 的 error function 解。 OK， 所以你如果还没有办法那样用这个你的直觉这样直接去写这个 equation 的话，那就麻烦你，你就按部就班把它解出来。OK， 那如果你真的很熟悉，是真的有办法直接就写出来，但是我不建议你这样做。OK， 你就按部就班的把它解出来。OK， 所以知道这个 equation， 知道这个就是你的解，短时间的解之后。你就把它做微分，那你知道你就是你的 flux， 所以这是你的 flux equation。OK， 那 absorption 的话，你会有吸附，吸附的话，你的这个是 alpha p 除上二派 mkt。OK， 那当中里面我会把这些单位啊什么都帮你换好，它可以算出来是变成是什么 2.4 乘上 alpha 的 gram per centimeter square per second。这个 alpha 就是看你是带一还要带是十的负十进去。OK， 好，所以现在我知道我有两个步骤。OK， 一个是 absorption， 就是进来你的 hydrogen 要被吸附到表面，另外一个要扩散进去，有两个步骤，所以这两个步骤我还去比较到底谁快谁慢。 OK， 好，所以你来看T 等于0的时候 OK， T 等于0的时候就这个 equation，
T 等于零，如果是 diffusion 的话，你把它带进 T 等于零，它是无限大，所以得到这个无限大。那如果是 absorption 的话，你就是把它带进去，如果 alpha 等于一，把它再带到这个数据的话，得到是 2.4。所以 T 等于零 ，alpha 等于一的时候，它的 flux rate controlling state 本身是个 absorption， 所以这时候 flux 就是 absorption 的 flux， 所以算出来的值就是应该是 2.4。这个是你的 absorption 的 flux， 因为这时候 rate controlling state 不是 diffusion 的速度太快了啊。那 T 等于1的时候，我们去把它算出来的 diffusion flux， 就把它带进到这里面，把相关的这些数据把它带进来，得到的是这个数字。那 T 等于1的时候，你的 absorption flux 它不会因为你的时间改变而改变它的 absorption flux， 所以可以接受吧。就是说你的表面吸附，然后你第0秒第1秒第2秒它吸附，它应该是一个 constant flux， 它本身就是你就是吸附嘛。如果它有扩散进去，那它扩散进去，那没有的话，它 absorption flux 应该是 constant flux， 所以我算出来还是应该在维持在 2.4。 所以你可以看到在 T 等于 1， alpha 等于1的时候，它的 absorption flux 远大于它的 diffusion flux， 所以这时候它是个 diffusion control 的 process， 所以说它 flux 只剩下10的负6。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已经告诉你的，第一个，你时间改变，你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 会改变。T 等于零是 absorption 在 control， 在 T 到1的时候，马上就变 diffusion 的 flux， 在 diffusion 在 control 这个整个 process。如果 alpha 等于1的话，可是如果 alpha 等于10的负10后，第一个 diffusion flux 跟这个 alpha 没有关系，所以一样是无限大。OK。那你的这个 absorption 的 flux 是 2.4 乘上10的负10，所以这个是它变成是它的 absorption 的 flux， 就是它的 flux 整体的 flux 的量。那如果是 T 等于1的话，诶，你这个地方把它拿回来拿过来一样 2.74 乘10的负6，然后 absorption 是 2.4 乘10的负10，所以一样 absorption flux 会远小于 diffusion flux， 所以一样是 absorption 在控制这个整个 process。 所以在 T 等于1的时候或 T 等于0，你在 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都是 absorption control。 所以这个例子就是告诉你两件事情，我一本是一个 diffusion 跟一个是 absorption， 时间的改变它可能会改变它的 controlling state， 还有你的 absorption 的这个所谓的 accommodation coefficient 或 sticking coefficient 的量，它的值不一样的话，因为它代表的是说 absorption efficiency 嘛，它 absorption 的这个或是 effectiveness 它的有效性，如果它有效性变低了，那你可能它就是会是个 absorption control。 那简单的讲就是说，我也先不去做个判断， OK， 只有一个 T 等于0的时候，我知道 diffusion flux 一般都会无限大，其他的话我也不用去直接做判断，我就是把它算出来， OK， 我就直接把它算。当然你这个地方我先要 T 等于10的负10，alpha 等于10的负10，我也可能是 alpha 是等于10的负3或负4，你得出来的又不一样了。所以你不能去背，你不能去背说，哦，对对对，我这个出来会这样子。诶，我如果改的变成 alpha 等于10的负2，你出来是不一样，我10的负6好了。然后告诉你它是 miscontrol 了。是吧，我如果 alpha 把它改成10的负6，你这个地方算出来变成是 2.4 乘10的负6。然后这边 2.74 乘10的负6，变成是一个几乎是 50% 的这个 miscontrol。所以你要了解它的，要你了解的那个物理意义，就是说我现在问你什么，第一个跟时间会有关，跟你的 experimental 的 condition 会有关，就是你的 rate controlling step 的话会跟你的这些 processing 的 condition 等等会改变的， OK。 那最重要的就是你去比较说，哎，它的 mass transfer coefficient 啊，或是它的整个啊 flux 的量是多少啊等等，你去做比较。那另外一个的话，他想要问你就是说，诶，那我到底要花多久时间会达到 steady state， 这个是在第一次考试里面的题目。所以这个的话就告诉你就是说，哦，那 alpha 等于1的时候， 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那到底它要多久会达到 steady state。 那我们知道 alpha 如果等于1的时候它是 diffusion control， OK， 那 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它是一个 absorption control。 所以我们先看，如果它是 diffusion control 的话，我假设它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线性啊，所以这个线性我直接把它写出这样线性的 equation， 然后我用error function 直接去把它做比较啊，做比较，
然后从这个地方啊，我可以算得出来，大概要 6.44 乘10的40方秒。这是一个 approximation， 告诉你就是说我需要这个长时间大概要长到大概是6乘10的40方秒的时候，这系统会达到 steady state。所以如果是小于这个时间，基本上它没有 steady state， 不会是一个线性。OK， 为什么它是线性呢？它已经告诉你了， diffusivity 不是浓度的函数，所以它是会是一个值的线性。OK， 但如果说告诉你 diffusivity 又是浓度的函数，那就不是一个斜的线哦。OK， 这是你必须要特别注意的地方。那如果是 absorption control 呢？ absorption control 基本上就是说你达到这个地方平衡浓度以后，你里面基本上它的浓度，因为你这个地方马上就跑出去。OK， 所以你基本上你这个浓度基本上是平的。基本上浓度是平的，它不会随着你的，因为你外面的那个浓度是 vacuum 是等于零，所以都要跑掉，所以基本上里面的浓度不会随时间改变而改变，那其实就已经达到 steady state 了。OK， 所以10的负10的时候，它就告诉你，就是它马上就达到 steady state， 因为从 steady state 定义说底吸又不底吸等于零嘛，所以它每个位置上面的浓度不会随时间改变，它等于零，而是不会随时间改变而改变，所以告诉你 steady state 就是马上才得到的意思。这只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个事情，就是我浓度到底里面有没有改变，它根本没有改变啊。OK， 那第三个他问你说，诶，那你可不可以画一个 Campbell Activity 的 Profile， 然后在不同时间，10的30方秒、10的60方秒、10的90方秒，在 Alpha 等于1还有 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 OK， 所以这个他又在问你什么呢？就是说 Alpha 等于1的时候，我们知道它是 Diffusion Control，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我们知道是 absorption control。 OK， 好，那 Alpha 等于1 diffusion control， 那我们就知道6乘10的40方是它的达到 steady state 所要的时间，所以短于这个时间基本上是 transient state， 大于这个时间基本上是 steady state。 所以我们先看 diffusion 的部分。 OK， 先看 diffusion 的部分。第一个 T 大于1的时候，它是 diffusion control 的 process， 如果 Alpha 等于1的话。Okay， 然后它要10的6乘10的40方秒，它会达到 steady state， 就是 JA 才会等于 JB。 OK， 所以你就把 JA 就是这个浓度减这个浓度，这个浓度减这个浓度，有没有？然后这个浓度减这个浓度，然后厚度是大家一样都 0.1， 然后这边有个 DA， 然后这边是 DB。 OK， 所以这个是 steady state 上面我们的 flux 相等的一个定义。 OK， 所以这个地方又告诉你，你看这边写了一个，因为 DB 大于 DA， 所以 A 区的斜率会比较大。 OK， 意思就是说这个地方的斜率要比这个地方的斜率要来大，如果你要仔细去分这个的话。然后你把 CA star 是等于 KA 的 A star， 这个是从前面我们第一页里面就已经有一些交换里面得到的，这个就是把一些它的 parameter 把它互相给交换以后得到的，你把这个给带进去，把这个也带进去，那你就会得到这个 A star。 那 A star 会等于什么呢？就是等于 DA 乘上 CA 的 star， 然后再乘上 DA KA 加 DB 乘 KB， 所以这些都是已知，那这个也是已知，然后这个也是已知，所以我就从这个地方可以算出来它的 A star 大概是等于固定一个这个值，大概是这个值。所以在这个值的情况之下，你可以看到时间如果是大于 6.44 乘10的40方秒的时候，这个地方是 1， 这个地方是0，都是已知，所以这个地方把它画一条斜线，这个是斜线，这是代表它 steady state。 时间短于这个的时候是一个 transient state， 那时间如果很短的时候，基本上其实它的图应该是会变成这样，它慢慢的这样子上来，才慢慢到后来才会变到这里来，然后才会变成这样的一个 steady state。 记住咯，再看一遍咯，它图应该是要这样画，它本来一开始的时候是这样，是到这里，然后慢慢的再增加，然后慢慢的再上来，然后到后来就变成斜线。 OK， 所以这一点的话就可以从这个地方你可以得到你的这个 A star 的点。 OK， 好，那从这 A star 里面你可以再把它带进去， OK， 去求出你的 CA star， 所以得到的 CA star 还有你的 CB star， 因为你的 A 跟 CB 之间的话你的 K 值不一样，所以可以得到的两个不同的浓度，所以基本上你就可以得到个别的这个第一个 CA 值 CA star 的 CA 的 S 值是多少，
CB 的 S 值是等于零，这是知道的。然后这个地方可以从 AA star 里面就可以求得。OK， 所以这个里面就告诉你，就是说，哎，你一 alpha 等于1的时候，你在 t 在固定的一个时间，如果还没有达到 steady state 的时候，对，先去算它达到 steady state， 先达到 steady state 的状况之下，这个两边的 flux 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这个斜线跟这个地方的斜线，它的你把算它的 flux 两个 flux 要一样，因为你这个地方都要达到平衡。那从那个地方你求出它界面上面的 A star， 那个 A star 知道以后，你就可以去算出个别的这个浓度。OK， 所以是 alpha 等于1的时候，那 alpha 等于10的负10的时候，基本上这个地方都零，所以你这个基本上就是一条平的线，所以这个就是固定的，它的 flux 是固定。那另外一个的话，他要你算说他的 weight loss， OK， weight loss。那 weight loss 的话，一样，他又告诉你说啊，是10的60方到10的90方秒，所以告诉你又是在算 steady state 的状况之下 ，alpha 等于1是 diffusion control，alpha 等于10的负10是 absorption control， 所以他要你去算他的 weight loss， OK。那我们来看一下 ，alpha 如果等于1，那 t 大于10的40方秒，它 reach 到 steady state 了。OK，reach 到 steady state， 所以我的 flux 的计算很简单的算法，我就是等于你的负 DA， 然后这个是 delta C 除上 delta X， 因为你是 steady state， 如果它不是 steady state 就不能这样算了，你要特别要记住这个事情。OK， 所以这时候你的 flux， 你把这些相关的数字带进去，你得到这个数字以后，那我们知道它的 flux 是等于什么呢？ delta 单位面积单位时间里面物质流共通的量，所以是等于 delta M 除上 A 乘上 delta T。OK， 所以你去把它做积分，这个把它做积分。积分的话，因为它是问你10的60方到10的90方秒，所以10的60方到10的90方秒，你去把它做积分，积分出来会有个 delta m， 那 area 是它已经告诉你了，你就直接把它带进去就可以算出来。OK， 所以你要特别记住，这个是你如果是 diffusion control， 那我说它是在 steady state 下，我去算它的 flux， 我才有办法用 delta c 除上 delta x。OK。那如果是在 absorption control 的话，那我们知道 absorption control 你的 absorption flux 是等于这个，那这个的话会等于 delta n 除上 a delta t， OK， 这又是单位面积单位时间里面流过的量，那你就把 a 乘上这个 t 也乘上这个，那基本上就得到你的 delta m， OK， 所以这整个题目在问你的就是说啊，第一个当然是我用一些形容，就是说文字去形容，要你能够有把它变成把它给模型化、数字化啊。那最重要就是在跟你要问你的东西，就是说，哎，这 recontrolling step 的话，它会随着你的实验的 condition， 一的你的厚度、你的时间，或者是说今天你的这个啊，比如这个吸附的这个有效性的改变而改变。那这个的话是希望用数量的方式你去做比较。OK， 所以说这整个题目在问你的地方在这里。OK， 所以里面会问到你的就是说你怎么去做比较，到底谁是它的 recontrolling state， 那你要去熟悉怎么去算它的 flux 等等。OK， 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题。第二题的部分的话，现在问的就是说我要长一个一个 film， OK， 一个 film， OK， 那这个 film 的话就是说你的是一个，它进来的话，它有个 gas， 它的 concentration 是3乘10的64方。OK， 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像是一个 epitaxy 的部分，再要想 growth。OK， 然后这个 film 的话，这个 gas 在它的 gas film 的话，它有个 mass transfer 在它的 gas film， 然后 gas film 上面它有 mass transfer coefficient 的话，它已经跟你讲了，是等于底基除上 delta。OK， 就是它 diffusivity 在你这个 gas phase 里面。所以他已经跟你讲，他有一个步骤是 mass transfer， OK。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他又告诉你这个 delta 它本身是没有改变，是10的负4的 centimeter， OK。那当然你的这个 dg 的话，他认为是会跟温度会有关，所以就要 follow 这 equation。所以这个已经告诉你了，这时候你的 diffusivity 是会随着温度改变而改变，所以你的 mass transfer coefficient 在 gas phase 里面。会随着温度的改变而改变。OK。那另外一个的话又告诉你说它有 chemical reaction 在表面。OK。然后这个 KS 的话它的这个活化能是 1000。OK。diffusivity 活化能是基本上大概是9000除上 R， 那这个是1000除上 R。
所以这里的话告诉你它有两个步骤，一个是 mass transfer 在 gas phase， 等于在 boundary layer 上面，另外一个在表面有反应，所以告诉你有这个两个这个啊 kinetic 的 steps， OK。然后啊要问你就是说第一个，所以你可以看到你其实你的整个 flux 其实就是两个步骤嘛， OK。你这个地方是你的浓度吸无限大，到表面的时候是 CS， 然后这是你的 boundary layer。那 boundary 的厚度是小 delta， OK， 所以啊，吸无限大，你从这个题目里面告诉你，它等于三乘十的六次方，所以这个你可以把它写进来。kg 它也告诉你了 ，dg 除上 delta， 这个也都告诉你 ，ks 也告诉你是等于这个 equation，OK，、okay？ 然后这个 delta 它又告诉你固定是十的负六，那 dg 的话跟温度的关系基本上是这个，所以这个是你的 dg，OK，、okay， 好。所以第一个你让它写出 flux equation， OK， 我们说它是在 steady state 的状况之下的话，基本上你可以马上写出这样的一个 equation， 就 C 无限大再除上 KG 分之一再除上 KS 分之一，就是这个等于 K total 分之一的意思， OK， 因为它本身是串联的反应，所以又有两个步骤，一个是 mass transfer 在 boundary layer 上面，一个是 chemical reaction 在 surface 上面，所以等于是两个串联反应， OK。所以你的 flux equation 第一个你先把它写出来，那知道 flux equation 以后，我们知道 flux equation 你 flux 的话会等于 C 乘上 V， 这个密度就是它的 concentration， 那 V 的话就是它成长的速度，如果它是同样的材料的话，一个 PN 长在 PN 上面的话，基本上就是 PN 的密度去乘上它的 growth rate， 就是它的 flux， 所以这个 equation 变成是你要特别要记住的事情，就是 J 等于 C 乘上 V， OK。好，那这个地方的话，这个助教他自己在准备这个时候，他写了一个很有趣的东西 ，OK， 这给你做参考，也是另外一个 quick and dirty 给你做比较的。我们要决定它的 mass transfer 的到底是哪一个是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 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怎么做呢？基本上我们会去比较 kg 分之一跟 ks 分之一，或是 kg 或 ks 哪一个比较大。如果 kg 远大于 ks 的话，那我们知道 ks 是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那如果说你今天要用 kinetic resistance 的话，那是 kg 分之一跟 ks 分之一，看哪一个比较大、okay？ 所以这是一种比较方式。另外一种方式它直接就这样写，因为你的 flux 是一样，所以 either 你写成 mass transfer coefficient， or 就是你用这个来做比较呢，还是用浓度来做比较，浓度梯度来做比较也可以。浓度梯度的比较，你可以看到这个浓度梯度如果越大，是不是 kg 大小越小，因为 flux 是一样的，所以他就干脆直接来做比较，就是说 C 无限大减掉 CS 除上 C 无限大，这代表的是他的这个K 的 total 除上 kg， 那这个的话是从这里直接你可以从这边来做比较， J 大家一样嘛，所以等于 K total 有没有 K total， 你这不等于 C 无限大放在分母，那 K total 当然要放在分子，所以它等于是用什么？用这个 concentration 本身的 gradient 直接来做比较，说到底它的这个 kinetic reaction 之间的相关性是什么 ？OK， 这个也是一种方法，而且可以很快的可以让你解出来。OK， 那如果你不用这样子的话，那我可以用正常的方式，我就直接把它算。OK， 一步一步去算。他问你说，到底这个两个步骤它的相对的重要性，其实就是在你算到底它的 diffusion control 占多少， reaction control 占多少比例的意思， OK， 然后要你去决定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 然后温度从600度 C 增加到1000度400度 K， 那怎么办呢？那就是带进去算啊，就一步一步算啊，所以你就把它带进去算，600度 K 的时候你带进去算 KGOK， 因为 KG 里面只有底基除上小 delta， 那个底基上面的活化能它已经告诉你了，所以你可以算出你的 diffusivity 在某个温度，然后去除上它的 boundary layer 的厚度，你就可以求出它的 KG， 所以这个就是不同温度下的 KG。 那 KS 的话它也会跟它的温度有关，所以你把它求出来，它跟不同的温度下你可以求出来的 KS。 那 K total 的话，那当然就是 KG 分之一加 KS 分之一等于 K total 分之一，所以这个 K total 你也可以把它求出来。OK， 那你可以看到它所谓的 diffusion 的贡献程度是多少？
其实它就在比较这两个的大小。OK， 那 KG 它远小于 KS， 所以当然 diffusion 在控制这个步骤，所以它等于是用算什么 K total 去除上你的 KG，K total 除上 KG 就是代表这个数字 ，K total 除上 KG 又代表这个，所以你可以看到 diffusion control 的比例从 96.86 一直慢慢降低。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 controlling step 是 diffusion control， 这个地方是可能 mix control， 这个地方看起来是 reaction。所以你就按部就班，一步一步去把它算出来。它活化人已经告诉你了，其实你从活化人的这个大小的程度，你可以看得出来，低温的时候是 diffusion control， 高温的时候是 reaction control。这跟我们的 handout 里面刚好讲的刚好有点相反，那只是我改变了活化人而已。Okay。那你的 flux 的话，那当然就是你的 J 是等于 V 乘上C 这个密度，所以J 的话，如果你的 K total 知道，那当然我的 flux 就可以算出来，所以我就把各个 flux 把它算出来。那 VG 的话，就等于是你把你的 J 去除上它的密度，那就可以得到它的速度。OK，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它的 growth rate， 它的速度。OK， 所以下一个小题他一定问你。如果你是 process engineer 的话，你会选择你的长这个 film 的温度要几度？你觉得你给你的老板的建议，你的 process 的温度要在几度以上？多少？1000以上还以下？以上，为什么呢？速度才会够快 ，OK？ 还有没有其他的 answer？ 他说1000以上，速度够快，还有没有？有没有其他的答案？你的建议会是什么？因为你很辛苦的把整个 table 做出来 ，OK？ 但是你的老板一般不想要看 table， 他只想看你的 conclusion， 短短的一句话而已。你老板有时候会告诉你，你 TMI too much information， I'm too busy， 你不要给我 so much information， tell me the conclusion。 所以 conclusion 是什么？你的建议是什么？他刚刚讲说要1000度 C 以上，因为成长的速度比较快，答案这样对吗？对啊，1000度 C 以上成长速度是比较快啊，没有错啊。OK， 那选择1000度 C 以上的原因主要是什么？第一个，它成长速度比较快是当然没有错，但是1000度 C 以上是不是它对温度的敏感度比较低？是不是？它1000度 C、1200度 C、1400度 C， 它的这个成长的速率，你看都在10^-12，是不是改变量就小，不会太大，是吧？所以基本上我们是看到它的 robust， 它的 processing window 比较 broad。OK， 它的成长又快，那当然更好。那如果说它相对于它的温度敏感度没有那么高的话，你可以看到像这里1200到1400，这才增加多少 percent 啊，零几个 percent 而已，就是说它不会影响太大，所以他会建议说你会建议说它的温度希望它能够比较高的温度 ，OK， 就是1000度 C 以上，就是这个之上，它对温度的敏感度它会低很多 ，OK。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他问你说，那你的 consumption profile 在600、800、1000、1200、1400，那你可不可以画出来 ？OK， 那当然你已经知道了，600是 diffusion control， 所以你 diffusion control 这个要有一个 gradient， 然后这个地方要达到平衡，然后800度 C 的时候， 800度 K 的时候是 mix control， 所以这个地方不会达到平衡，然后在1000度 C 的时候是 reaction control， 所以这个地方会是平的。OK。所以基本上你要会画出这个 consumption profile， 它 diffusion control 的 mix control， 然后还有个 reaction control。OK，
那这个数据，这个 content profile 的来由是从你前面的这个 table， 从这个 table 里面得到的 conclusion， 然后你去画出这个图来。Okay. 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个1000度 K 以上有没有成长速度比较稳定，所以制程上比较容易适用。所以这个地方它就是我刚刚跟你讲，你做完这个以后，你要做 conclusion。OK， 要做 conclusion。那这个 conclusion 是来自于从这个 table 里面你做出来的，然后你告诉人家说，哎，对，你可以看到从这里到这里的话，基本上增加的这个比例没有高，它比较稳定。事实上，你还可以把它画出图来都可以。OK， 所以这个题目在问你的就是，我有两个步骤，两个步骤。这个两个步骤，一个是 mass transfer control， 一个是在 boundary layer 上面的一个 diffusion process。一个 chemical reaction， 那我们在 handout 里面，就是上课里面只是告诉你，哦，这个 control 的时候会怎么样，这个 control 会怎么样子。那这个题目里面就告诉你说，哎，那你可不可以直接去算？怎么算呢？哎，我可能在 mass transfer layer 上面的这个活化能会是多少，在 service reaction 的活化能又会多少？那你去看它的不同温度下，它的反应的速率，或是它的 mass transfer coefficient 是多少？那由那个地方你去做比较，然后来决定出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OK， 所以这是一个另外一个题目。OK， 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的时间现在。我先跳到下一个题目好了。OK， 因为这个题目比较相似性比较高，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Oxidation， 就是我们最后讲的那个例子。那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有个感觉，就是到底这个 Oxidation， 那我们怎么样来解决这个问题，就这样类似这样的题目。他告诉你说这个 SiO2 它是长在 pure silicon 上面，然后外面我用干的氧 pure oxygen， 然后它的 pressure 是10个 atm。 OK，然后他跟你讲没有 stake layer， 告诉你没有 boundary layer， 我已经跟你讲没有 boundary layer 了。OK， 你不用去考虑了，你只要考虑的是 diffusion。OK， 然后又告诉你 no interfacial resistance。OK， 所以达到这些都要达到平衡，在各个点上面 no interfacial resistance， 在这个 O2 SiO2 还 Si 的这个界面，这些都没有，都达到平衡。然后它长出来的厚度是 x。OK。那我们说它长出来的厚度，它 follow x 平方加 xx 等于 bt， 而且假设它的原始的厚度是等于零。OK， 它已经告诉你这样咯，它已经告诉你没有 boundary layer， 也告诉你没有 interfere resistance， 所以没有 interfere resistance 告诉你就是说这个浓度基本上，第一个它这个是告诉你它这个 diffusion 这个地方会发生，然后没有这个 boundary layer 表示这个浓度直接过来就是平的，因为它也没有 interfacial resistance， 所以这个地方的浓度是等于外面的浓度，然后这个地方的浓度会达到平衡，然后又告诉你没有 initial thickness， 所以 t 等于零的时候 x 要等于零。OK， 所以这整个第一个，你从这些文字，你大概就画出这样的一个图出来。OK， 好，然后就开始要解。他问你 rate controlling state 在 SiO2 的厚度是10的负3，还有 0.001， 是10的负7的 centimeter， 还有一个10的负4的 centimeter 的时候，到底它的 recontrolling state 是什么？ OK， 那刚刚我们已经讲过，在厚度很薄的时候看起来是 reaction control， 厚度很厚的时候是 diffusion control， 那这里要你证明它，甚至要问你证明它的 critical 厚度是多少。什么叫 critical 厚度？就是说这个厚度以上是 diffusion control， 这个厚度以下是 reaction control， 你能不能求得出来？所以第二个小题他就问你说 what time and thickness of oxide layer 它的 rate controlling state 会改变。好，所以我要求这个，那我怎么来做呢？所以我就开始进来先做这个东西。这个就是我刚刚用的那张投影片，所以这个您可能必须要回去就看 IRMS 的时候你把它印下来，好不好？就是我直接去解这个，就是说你两个相等的情况之下，那我就直接去把它解。
解到这里，所以我的 A 会等于这个 ，B 等于这个，然后 x 平方加 ax 等于 bt， 我再把它解变成是这个。OK， 所以这个就是这样来的。我的 flux OK 是等于 c 的无限大除上 kd 分之一加 kr 分之一，因为你只有两个步骤，一个是oxygen 在 SiO2 上的扩散，一个是 oxygen 在表面上跟 Si 的反应，所以你的 flux 因为它是串联反应，所以你的 flux 是等于它的 C 无限大 mass 就是 concentration potential 去除上 total 的 kinetic resistance， total kinetic resistance 就是等于个别 的 kinetic resistance 它相加，所以那我们知道它的 flux 的话会等于它的形成 SiO2 的密度去乘上它的成长的速率，然后再除上这个 mass 是它的molecular weight of oxygen， OK， 那所以这个地方写成 x 平方加上这 ax 加 bt 就是刚刚推导出来的， OK， 这个地方写得很快，它没有跟你讲 a 是什么 b 是什么，是从刚刚我那张图文片里面推导出来的，所以然后又得到 x 是会等于这个，这个也是从刚刚推导出来的，所以他告诉你 long time，long time 就是你 t 远大于这个 a 平方，实际上 4b 的时候 ，x 大概等于根号 bt， 所以这时候是等于 diffusion control， 因为这时候的 b 只有里面只有一个 diffusivity。另外 t 如果远小于这个的话，你把它带进来这里面 ，x 等于 b 除上 at， 所以 b 除上 at 的话，那个d 会被约掉，会只剩下 kr， 所以这时候它是个 reaction control。所以两个如果相等的情况之下，就是你的 t 在 a 平方长短标准，就 a 平方除上 4b 的话，你把它算，你把它带进去，带进去大概是 0.5 秒左右， 0.5 秒你把它带进去算 x， 就是把它带到这里面，把 a 跟 b 带进去，你的 x 大概是 0.0414 micron， 也就是说时间大概是 0.5 秒，或者是厚度大概是0.0414 micron 的时候，它会从 reaction control 变成 diffusion control。OK， 所以 0.001 micron 很显然就是 reaction control， 一个 micron 就会是 diffusion control。所以这个题目又在告诉你啦，就是说我从一个 oxidation 里面我得到的 kinetic equation， 那我想要知道一个 reaction control 跟 diffusion control 之间到底什么时候在改变。OK， 那我们知道在厚度很薄的时候是 reaction control， 厚度很大的时候它是 diffusion control， 那这个地方只是把它定量。OK， 把它定量。那唯一要会做的地方就是有说你要能够把它给推导出来，这个地方 A 会等于这个， B 会等于这个。这个题目你大概对你来讲难的地方大概就在这里。啊，其实你从这地方导到这里的话其实也没有那么难，因为你主要是要把 KD 等于 D 除上 X， 要把它带进来这里，然后这个地方有个 DX over DT， 所以你要会做积分，大概就这样而已。所以你这个地方你自己要稍微练习一下，就是说我把这个答案已经告诉你，就是说我是怎么样去一步一步把它推导出来，其实你只是把 KD写成 d 除上 x 带进去做积分，大概就这样子而已。OK， 然后他又问你说，那我的 oxidation rate 在这个0.001 micron 还有一个 micron 的时候，如果它的压力从10个 atm 变成5个 atm 的时候，我怎么办？我的 oxidation rate 会等于多少？那 oxidation rate 其实就在求 dx over dt。所以你刚刚得到这个 equation 里面 x 平方加 ax 等于 bt 的话，你是对时间做微分，这时间微分的话是等于 b， 然后这个时间微分的话等于 a 乘上 dx over dt， 所以有一个它的速度，然后这个地方是等于 2x 乘上 dx over dt， 所以等于 2x 乘上速度，所以把它移开以后速度是等于 b 除上 2x 加 a， 那 x 就是你的厚度，所以把厚度带进来，那 b 跟 a 的话都是已知的，所以你就把它带进去。OK， 所以我们看一下 A 本身跟外面的浓度压力是没有关的，所以 A 的话它
10 ATM 跟5 ATM 都是会啊一样 ，OK， 都会一样。那 B 的话会跟它的 pressure 会有关系 ，OK， 所以基本上它会10 ATM 变成5 ATM 的话，它会减半 ，OK， 所以你把它带进去，带到这里面去算 ，0.0001 的时候。你把它带进来，它等于大概这个 growth rate， 然后 V 如果是 diffusion control 在一个 micron 的时候，你会得到是这一个。所以对你难的地方大概就是你要把这个微分，然后这个 velocity， 然后你只是把这个 A 还有 B 它对你外面的 partial pressure 之间的关系你要把它搞清楚。那 A 跟 B 的这个 partial pressure 的关系的话，基本上从这里来，就是你的 A 是 2D 除上 KR， 它跟 partial pressure 没有关。B 的话是等于2的 DMC 无限大除上这个密度，那 C 无限大跟 partial pressure 有关，所以 B 会被外面的给影响。大概就这样而已。OK， 所以对你会觉得比较难下手的地方主要是在这个地方。就是你从这个地方你去把它做微分，然后可以求出它的 velocity， 然后跟厚度跟 B 跟 A 的关系。这样子而已 ，OK， 所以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它的 velocity 有没有？它比较薄的时候，它的 velocity 反而是比厚的 velocity 要来得大。那因为它那个整个 curve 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后面是 parabolic， 然后前面是 linear， 所以前面的 growth rate 会比后面的 growth rate 要来得快。然后他又问你了，就是说问你什么呢？问你说那 the reaction rate constant 还有 diffusivity， 那如果你的 oxygen 在这个里面是10个 ATM 的话，你可不可以求得出来它的 KR 还有 diffusivity？ OK， 所以我们知道 C 无限大这个是外面的浓度，所以你把它带进去 PVNRT， 你就可以算出来是等于这个。OK， 所以 C 无限大，你把这个数值带进来这里。OK。然后 B 是你知道的 ，M 也知道，密度也知道，但二张也知道，所以 diffusivity 就把这些带进来，所以给求出来它是等于 6.74， 然后micron 平方 ，micron 平方是10的负 8， 所以是 6.74 乘10的负 8 的 per second， 所以从这样我也可以求出它的扩散系数是 oxygen 在 SiO2 的扩散系数是多少。那 reaction rate constant 呢 ？reaction rate constant 等于 2D 除上 KR。那我们知道 A 的数字是已经知道了 ，diffusivity 也知道了，然后你就把它带进来去算，你的 reaction rate constant 是等于 67.4 乘10的负4的 centimeter per second， 所以从这个地方我可以把 KR 也算出来，把 diffusivity 也可以算出来，所以这个题目我可以怎么样了？我可以把实验的数据这个图就直接贴给你。那由这个图里面要你去算出所有这些东西 ，OK， 啊，这个题目里面就是在用，就是我们知道 oxidation 的 kinetic 里面可能有两个步骤，一个是 diffusion in oxide， 一个是 chemical reaction in on surface。那利用我们对它是一个串联反应，它的 flux equation 等于 C 无限大除上它的 total kinetic resistance。由那个地方下手，这个 flux 是等于它的密度乘上它的 growth rate， 然后由这 equation 里面直接去把它推导出来。所以下一个他还问你说，那你的 the concentration profile 会怎么样？ 0.001 的时候我们知道它是 reaction control， 所以基本上它是个平的，一个 micron 的时候是 diffusion control， 所以基本上它是会有一个斜线，所以类似像这样子的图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在问你，问你什么呢？就是说你不同的 rate controlling step 的情况之下，那你的 concentration profile 一定要跟它有个对应。你如果是 diffusion control， 那你会有 concentration gradient， 你如果是 reaction control， 那你当然不会有 concentration gradient， 就是一个平的。你如果是 mix control， 那你的界面上它不会达到平衡，然后你的 concentration 本身又要有个 gradient， OK。所以今天跟大家讲的这个三个例子，其他的大概还有八题，我想明天在有主角里面再跟大家来讲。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就一直这样在变，要你求 rate controlling state 定量，然后定量了以后又要定性的去描述，那你要会画出它的 concentration profile 等等。OK， 好，
所以其他大概还有八题，我在明天再让助教再跟大家做讲解，好吧？今天我们就到这个地方。